坐在电动床上的陈先生原本是一位素食厨师，七年前中风失去语言能力，三年前又因为车祸颈椎受伤行动不便，慈济志工深入桃园复兴乡部落送上辅具。积极复健的他，在人生黑暗期，因为大爱电视《圆梦新舞台》节目，让他找到希望。自从看那节目后，给我很大的刺激，我觉得我还可以重新站起来。在这段时间，很感谢慈济人的照顾和开导，让我人生更有勇气活下去。在我们关怀一年的左右，陈先生。我们在去的时候，他突然拿出了一个竹筒，他说他也要帮助天下 苦难的人。其实他让我们震撼，他至今已经捐了四个竹筒。我们都是用爱啦去接引，去抚慰，把他接引进来。人间菩萨道是这样走出来，分分秒秒呢都要如是做哈。桃园地区第一场岁末祝福在桃园静思堂登场，桃园市长郑文灿也带着市府团队前来接受上人祝福。上人手上亲自拿到福会的红包，感觉特别不一样。我也希望将来不管是老人照顾、年轻人的照顾，甚至幼儿的照顾，在八德静思堂可以做得更好。岁末时刻，慈济家人团聚在一起，用虔诚心念上达诸佛。台新闻高一林张略嘉，桃园报道。